几位集团行政总裁唐文亮的女女汤振玲同音即中国 3D 数码娱乐执行董事男朋友周世豪拉埋天窗，并在四季酒店设宴招待亲朋好友。大约下午4:20，一对新人现身酒店 ，Jacqueline 同我哋打完招呼之后就匆匆入会场，未有接受访问。嗱，而喺会场外面咧就放置咗一对新人嘅结婚相，其中佢哋选择喺残旧嘅货车面前影婚纱相。哇，真系别有一番风味喎！